起床了，起床了，快点起床了，起床了，快点起床了，起床了，起床了。今天又是新的一天，你们要去上学了，再不起床就要打屁股了，迟到会被教官骂哦。赶快起床洗洗脸，千万不要再打睡了，再不刷牙嘴巴会臭臭的，同学会不喜欢你的。赶快起床吃早餐，不要每餐都吃热狗，还要记得每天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想真干我哦。